你先休息一下，我煮东西给你吃。吃大餐，吃大餐。一个月的小猪就要受了这么多苦，真的可怜了。哇，等它放一回，等它凉了，才可以给它吃。睡一会吧，小猪猪。不如我现在帮你改个名字啊，你叫猪勇敢，还是猪绝？猪倔强不好听，祝福，因为你有福气啊。这个名字好，祝福，祝福。对啊，就是祝福咯。你有福气，如果今天我们上了雪山，就没办法看到你了。虽然我们之前有点矛盾，但是我保证，接下来的日子我会好好的照顾你的，你也要配合一下我哦，可以吗？好了，你吃吧，我觉得可以了。来，我放进来，你慢慢吃吧。小猪猪，你要好起来，我们呢就去那个雪山，我们一起去玩好不好？祝福，要赶快好起来哦。先睡一会吧 ，baby， 你要乖乖的呀。突然间，要成为两个动物的主人。原来那种感觉，所以要决定去养一个动物，真的要考虑得好小心。来，给你。我现在就是看到两个小朋友，我就打苍蝇，很满足。数据分析中，容祖儿当前爱自己的十件事情实验进度为一。小然、小屋，人类爱自己真的很难吗？我不知道人类难不难，我只知道我现在挺难的，我的实验卡壳了。哦，心疼你们，看来要想完成好这个实验主题，只能靠我收集数据了。加油！